哎，我们来吃鸡排。阿美的是这个。在帮我，让他的那个他们在讨论，在哥哥的新发型。还有一个。对。然后我跟阿美两个坐在旁边吃鸡排这样子。我没有，好好，现在没有这样。你过来吃。那阿美怎么吃什么？阿美还要吃哎、欸。我这是辣的。那么其实没有尝。没关系呢。你嘴巴太大了。好吃吗？头也很大。妈妈，你那么喜欢吃肉？哇，不吃水果。像我跟你讲。对家就是了。后面在这边。我常介绍的就是南坎他最爱吃的那个炸鸡排，我觉得他真的跟那个东区我们常吃的那家很像，就是他就是这种传统的鸡排，有没有？你也要下去看哥哥的新发型吗？还是在跟大家嗨？嗨，跟他嗨。嘿，干嘛？干嘛这样子？干嘛用力？你不会想要上厕所吗？酥酥脆脆的。妈妈跟婆婆在讨论哥哥的发型。我就在旁边，去。去，妈妈安排过去了。好。先把垃圾桶移开。妈，你在干嘛？他不要啊，他吃不多，他刚把它吐出来。他是假的、啊。他刚刚这个鸡排是在南坎那个市场那边。我买了一五七的，在家睡前给他穿，不用化妆。鸡排肉蛮厚的，好不好？来，来跟大家打招呼吗？等一下，不要去。然后他的机器只有一台，所以他是搬来搬去的。但是这边有客人就带过来。我要鸡肉蛋。他今天回来有客人，后来。你要帮我吗？后来他说要吃的，因为他老公开心。大家好，我是吴耀，今天在爸爸妈妈的老。妈妈的妈妈的妈妈的妈妈家。哎，上海城现在火锅那边有客人坐那边，那你坐这里。讨论哥哥的发型。不要送，我们在那边。所以说没有我的事，我就在这边吃鸡排。阿美要过来吗？来，来抱抱。大家都在忙，来。这里有饮料。哦，这是柠檬红茶。不然我刚跟你说珍珠奶茶，就你。你应该不会去买珍珠奶茶。你应该会去买，因为你喜欢喝他们家的柠檬红茶。好冷天气，好阴哦。感觉要下雨，要下雨了。今天就很多客人问我们有没有要出来摆摊，今天没有，因为今天是要帮哥哥换新发型的时候。然后呢，这不要弄这个机器，这是弄头发的。我要先帮他垫。对了，现在弄的还没有洗。干吗？喂，你在去哪里？我回家。他们现在很好动。妈妈。干嘛？跟大家嗨。
Kiss bye。Kiss bye。会不会 kiss？ 把你那个肉再给他一小块。好。好。妹妹来。他其实应该是想睡觉，我觉得。为什么？不要，他不要哎、欸。他不要，对他不吃了，他就是想下来。来，让他下去喽。哦。他下来就让他走。对啊。怕他摸地上，哎，等下剃头啊。想要看哥哥的来新造型的片段的话呢，就看我们下一篇了。这一篇我吃东西，阿美没你的事。我们今天去看很多的鱼，然后阿美看了很开心。对，嗯，他应该是快睡着了，他头发也长了。对不对？爸，好抱抱，爸爸抱抱，正面抱，抱，好，抱抱，好吧。爸爸，哎，什么东西？哥从小就习惯坐在婆婆的那个椅子上，胖发、剪发这样子，所以他已经很习惯了。以后换你了，好不好？你跟婆婆说，你刚才好不好？一二三，很喜欢一二。很正在打电动，他正在打电动。不要不要动，不要动，我先。你动。不会错。嗨。泡泡，泡泡，你想喝泡泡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嗯，那如果要来做，来这边做造型的话，可以欢迎大家来南崁，可以询问一下。礼拜二休息，对，礼拜二固定休，一、三、四、五、六日的话呢，基本上都有开，但是要看老板娘的心情，有时候她想休息的时候会突然休息这样子。对，你干嘛要把我鞋子脱掉？等一下，你不要动，我把橡皮筋剪掉。对，不可以动。对，好啦，阿美跟他拜拜好不好？可以吗？嗯。嗯。头发长长了。现在是个马桶盖的刘海。对不对？爸爸。不用，我刚刚剪。你要吃肉肉吗？要肉肉吗？要肉肉吗？要吗？现在这个时候的小女婴就是坐不住，有没有？一直踢，一直踢，一直挣扎，一直挣扎。很多人都说她坐在我们身上，感觉很像一只虫，对。他真的是一只虫，一只虫投胎转世。不用了，好，直接躺。哦，你要去哪里？你要下去吗？啊？要宝宝，宝宝忙完就抱你了，好不好？怎么了？跟宝宝抱吗？啊？他不想吃了。好了，那跟大家先说拜拜。跟他说一二拜拜，拜拜一一。哎呦，打我的麦克风。小亮的人家是月分享，按赞，开铃铛。记得帮我哥看完哦，拜拜。嗨，嗨，有个妹妹真的是很爱哥哥。好了好了，你下去了，先把鞋子穿好，下去找哥哥好不好？哎呦。有充电了吗？我帮你装。等一下，这样子我穿鞋。坐好，坐好。坐好，脚在窗户开。穿不起来。好。然后你穿。
再不做好的话，没有要洗啊？我怎么样？对了，好，现在才会好了，跟大家拜拜啦，拜拜。做好，做好。